我觉得比较好笑的是柯文哲说我们家都没有佣人，然后就哭了，然后就哭了。为什么没有佣人？我们家也没有，我家也没有啊，我家佣人就我啊，我就是我们家的佣人。我们家所有的设备都声控啊。我们等一下全场一起哭，我们都没有佣人，我们家都没有佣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怎么那么好笑？他的哭点落得很奇怪。不是那个出来，哎呀，都没有什么给我一个 special， 好不好？吕律，不好意思，你的领带可能要整个往你的左手边一点点。OK， 好。好。OK， 你可能用你的手机我看一下，好，谢谢。哦，好，谢谢。帅啦。要调一下，李玉，你要帮我讲一下那个最快明年初会判哦。好，没问题。所以他会被，可是被性罪是2年6个月，因为被性不能上诉3审，对，可是那才2年6个月，2年半，而且他已经关了1年了，所以他再关1年，只要关1年多。哦，对。可是出来，啊，我是几位瓦零，没有背个2、3条。等他1年半快执行完毕的时候，那个就3审定谳，然后就开始就继续关，又有其他的啦。我进去了，我要出来了。对，继续关。可是周应君老师说他不会进去关，他会在外面乱。哦。啊，萧敬言就这样居嘞，他把这是要去法院，他要指定地点，他说你们可以指定。哦，真的吗？对，很烦呢。谁指定地点？他叫大家指定地点，那我可不可以指定他从他们家1楼跳到？他就去跳。好，陈佩琪哦，不是哦，真是很。说这个实在是，我觉得他真的需要专业的。没有，我告诉你，接下来就是他了。他有财产来源。那个财产来源。 You jump I jump 没使讲哈。接下来是陈佩琪。 You jump I jump。陈佩琪才会那么焦虑。而且他的那个财产来源不明，搞不好他然后 Relight My Fire 也蛮没使讲哈，蛮严重的，他的小孩都会有问题。因为他没办法交代那个金钱的人。我不太懂10%跟8.5%已经有一些有什么样具体的差距了掉了差不多啊，掉了22%，就差不10%的，掉了22%，他就已经只有10%还可以掉他10%掉到8.5%，就表示他的民调支持度少了22%，那是少了多少？少掉1/5耶。等于是5个人里面有1个人因为看了柯文哲判决，就再也不支持民众党。哦，这个很可怜，趴数很惊人哎。对啊，比例是很惊人的哦。这就是我的支持者只剩下5个，然后少掉1个，就是少掉只剩4个。对啊，没错啊。而且佩奇除了 jump 之外，还要那个 light my fire。对，真是神，好可怕，4分。先不要了。哎呦，我觉得他们这一家人差不多就是这一些保守，何苦来哉嘞？如果对于犯罪的事实都没办法否认，就只能这样子啦。Hello， 我们今天的民调太有趣了吧？你家有佣人吗？有啊，我自己啊，那要填3吗？没有，占1，有占2，这个太直白了。应小薇的哭点也很特别。应小薇这算判蛮重的呢，就是他一拿到麦就开始哭，还没有点他就哭了。人家是演有练过的，有练过，专业。然后宇轩完再麻烦李律哈，好，就是1500真的收钱。好。政党倾向蓝绿。哦，我看一下。网友好可爱，改成跳棋。应该跳棋。买啦，等一下看一下，人家可能真的有一些状况。所以我说，我觉得他需要专业的协助，对，好不好？不要跟他，不要随他起。这对哪一集啊？这个要照的哦。这个 OK。我的右手边吗？啊。检察官晒出公务员的对话反驳，我觉得这一段应该也很好看。哦，就是他们之间有那个 LINE 的对话 ，OK 吗？所以都有证据啦。对，都有证据。他就说你没证据，然后公务员的对话说，我觉得这个哈就是能拖尽量拖啦，最好换到拖到换市长。他刚刚直播说什么？这个就是当时他们会跟我们求救最重要的原因啊，因为压力太大。因为要跟我们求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已经被送到都委会去，他还说公务员重新，
已经公展了，对啊那公展的案子就是要开始审了。对啊，他还敢说公务员都没证据的？而且因为林选里被换掉，可能宇轩你再帮我讲一下吧造成很大你要讲什么？好，这个对就是从徐春英这边人肉监视器，他之前不是说赖清德一直在那边监视他吗？结果没想到徐春英才是来监视大家的。人肉监视那器柯文哲现在是变成中共的弃子，国民党的弃子也是中共的弃子。好，可以问。好，谢谢。现在他在直播，在直播什么？直播法庭直播，谁在直播？柯文哲哦，柯文哲放了一段他自己的剪辑版。哦，哦，我就知道他们一定会剪了。我那里面应该跟法律都没有关啦，都是他的那看一下那个个内容。就是他一直在骑脚踏车啊，就是他教训检察官的啦，对然后他教训大家啦。小草就会觉得哦，因为这是公开资讯啊，随便你剪啊，但是不能造假，造假会犯法。他在哪里？他放在哪里？民众自身吗？对啊，柯文哲的脸书哦，柯文哲 YT 频道有吗？30秒直进。没有看到他有直播啊，有吗？哎，有嘞，哎，这算是吗？这什么时候的？2个小时前是。啊，不是啊，那不是。是他刚刚自己放的吗？哎，柯文哲、张启凯，哎，这个是2个小时前，是还是现在？哦，是啊。可以上厕所的意思吗？，对，对，你可以上厕啊所了。可以吗？可以上厕所吗？我以为你是2点40。哦，那可以上厕所吗？没有，可以，好上厕所。啊，那这样的话我就不要掉棒次了啊。我以为是2点你搞错了对不对40，你以为他要先走？我以为是2点40，你没有跟我讲清楚。柯文哲是公布一段影片，他没有直播，他4分钟的影片，他在讲。等一下一个上岸之后，应该是也是法庭苏培，你帮我讲一下，清清白白，哎，不对，基金会那个，就是2022年的时候，他要说人家捐给我100万，我要执政压力很大啊。然后那个对，然后2020年的时候他就密会沈庆京了。其实我跟你讲，柯文哲如果没有成立台湾民众党，他根本不需要这些收钱。而且我告诉你，他所有收钱的动作都是在2018以后。那这样子的话，萧敬言被停权1年嘛，徐小新哦，好，很满意，叶元之不满意，叶元之不满意为什么？哇塞，叶元之好狠哦。啊，那萧敬言就不能选，对啊，就不能选啦。那爽到那个换位置，好。罗志强的助理，真的是很国民党哎，这次一审判决之前，柯文哲老公都会表态，这次一审判决，老公也没什么表态你。没看今天自由写的那个徐春英的那个3个系列嘛？其中有一篇就写到说，老公其实根本觉得柯文哲已经不好啊不好啊。所以有啊，要老公有表态啊，老公表态才会约见郑丽文啊。所以要紧抓住国民党，因为他们对啊要透过民众党他们让国民党有一些刺激。对，然后再请矿哥帮我讲说，所以这一人再帮我试个沈一建在他还放弃壮大，放弃民众党，壮大。好啦好啦好啦，沈正来。吕律帮我试个一。对老公来讲，民众党就是稍等哦鲶鱼，国民党就是沙丁鱼。喂，1、2、3，声音大小声，大小声，那造成鲶鱼效应呢？谢谢来，吕律声音可以，谢谢。谢谢。广告3分。好恐怖的党政要停权，说实话错了吗？我们看一下。加入民众党啊！然后你要别的萧敬言加入我要别民众党这边的，哦对啊好。萧敬言骂柯文哲骂那么凶，他怎么可能加入民众党？被我讲错。萧敬言是他当时，都可以骂朱立伦的，他萧敬都可以骂言当时是国民党最反对蓝白合的，在2024选总统的时候，他是讲真话错了吗最反对蓝白合的。没有，我现在只是说，只要骂主席什么的，以后洗手都不会被。柯文哲就是在被党讲我刚刚那一段，他讲说正风处为什么可以调到他之前那么多的资料？他说他是政治侦访，对，因为那不会先上岸哦。就算是政治侦访，也是蒋万安政治侦访啊，对，关民进党什么事？台北市民进党多久没执政了？对。检察官有讲到一段，他说那时候我问你2月20号你去哪里，你说沈静静，你说你，哥帮我试。他说你说你忘记你在讲什么了，然后他说你叫我自己去调啊，我去调了，调出来之后你又说我政治侦访。对啊，像2分，宇轩就帮我往右手边。而且听说那个档案资料非常大，就代表他的幕僚对于 IT 是一点概念都没有。
你在任何公家机关，只要传出去的东西，伺服器一定会有备份。对他就不懂。你那个时候就应该，你要上传云端，你要保密，你要用个人的网络去。没有，他要用他的手机上网，或是你回家传都可以。对。那幕僚真是。他的幕僚也看不过柯文哲这样欺啊。然后你就开心一下嘛，想说是不是1个小时就可以走了？没有啊，我想说怎么发生？没有，张宇轩说是不是我讲的不好，所以你要赶我走？不是，有怎么好意思？没有，张宇轩就拿着2个小时的车马费，然后就说好再见。有动心起念。有，刚刚我就在想说你会不会站起来就走？只是想说这样好像有点太不要脸了，我又不是柯文哲。你在3立门口就被保全拦下来。留下钱来，对，拦下来那个要走的那个拦下来，对，要么那天小平哥来的时候，我都想跟他要通告费了，说好的暴怒呢？外面骂那么凶，回来给我这样缩掉。喂喂，1、2、3，声音大小声，声音太大声太小声，声音那个 Excel 配里面可能还有戏哦。我觉得说不定还不止1个档案呢。哦，那不是，他光现在的那个 Excel 配，我们那时候都只看到小省。30秒。好，20秒。对，加紧。上。我有。哦。那个N，宇轩，你帮我讲这个好不好？卢秀燕现在是不是又说了呢？然后那个郑修回来，卢秀燕打得过对啊，郑丽文吗？搞不好还付2000。好，对，到最后只买1800。对 ，N 等于0。他坐在你旁边很久哎。我没有，刚刚不是，刚刚有网友你在激战呢？不是，刚刚有网友抖内说吕家凯要回应国民党主席口中的一中是中华民国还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啊，当然是啊，废话，他们一定会这样讲，但是去那边就不敢讲。敢不敢讲？你不是拿宪法出来拿？宪法第4条里面有讲到那个我每次叫你带领土的问题，宪法第4条，但是后来又是什么？我都觉得很累。释宪328，对不对？有讲到有巨大，我觉得他们都已经被植入晶片了，而且每次讲到这个，应该都可以背书，就睡着了，就已昏睡。其实你们都误解，宪法第4条固有疆域，并没有想讲固有疆域是哪里。对，所以才有后续的增修条文去解释嘛。如果以成吉思汗的角度，现在那个奥地利都是我们的固有疆域，还有土耳其啊那边都，波兰都是啊，对啊，那都帅哦。你们花太远了吧？还有那个俄罗斯，现在很大一大块也是我们的固有疆域。蒙古国就对啊。好，有网友说宇轩很难得来，对他去日本玩，好玩吗？可以啊，中国人很多啊，他们不是抵制吗？口嫌体正直啊，还是很多。我去的时候我也觉得，为什么还是很多中国人，我都很想经过他们的时候骂。可是我那时候过年去的时候没有什么可他们都伪装。伪装就是讲英文或者是讲话很小声，有什么嘛这样子的英文吗？他们会怕被人家认出来。那可能是自由行的啦，不是团客啦。他们都不是啊，都自由行。我都是遇到自由行，我遇到的也是自由行。没有，你应该到他们旁边去说，哎，习主席您好，然后就轰，我一哄而散。对，我都不听话。习主席讲的不要来。应该很多都上海，因为中国人不爽上海人，就觉得每次跟你讲什么都不听。上海人就他不认为他是中国人，对啊，他都不甩他。上海是上海，中国是中国，不太甩。很多是应该是本来就在境外，他们就直接飞到日本。没有啦，有些是自由行。那要请因为中国是挡团客，但自由行你挡不住嘛。哦，而且是有钱的中国。对啦，能出国都应该都有钱。上海人从来不认为自己是中国人啊。我就是知道他会给我压力，但这个会对我扣分，所以我不要。那个郑丽文挺的那个杨琼英那边、陈建贤那边都输哎，对啊，这样子怎么这么弱？没有啊，这2个其实本来就会输，本来就会输啊。对，这个赖给郑丽文，我觉得对他也不是不太公平了。不要叫杨琼英出来闹。可是你觉得陈建贤会团结吗？不会，你看他脸臭成这样。
啊，他要跟那个啊，他要跟那个郑朝芳那边谈合作了。不是，就已经杀成这样了，怎么团结？换我来丢黑资料了。没有，都是一清的，怎么好意思去支持徐欣莹？对不对？我们都一清，我们怎么好意思？徐欣莹只挺贪污，他不支持黑道。对啊。我发现上面有挂一支麦克风，哎。对啊，帮大家收音是不是？啊，我刚刚以为我麦克风没有，也就没事了哎。上面还有挂一支小钢。不过那一支现在应该没有开收音。那不是都会开吗？因为他要那个啊，他要防说。所以对徐欣莹来讲，贪污比较高尚。哈？对，因为贪污可能没有暴力。对。贪污是用智慧，叫人家把算智慧型犯罪。对，柯文哲在台中吃火鸡肉饭啊，他把小菜全部都扫到盘子里面那别人就不用吃哦。对，就别人吃屁啊。然后都是我要吃的，全部哎呀，他全部都扫在自己盘。他跟黄国昌有异曲同工之妙，就是咬一口再沾酱的概念。1小时呢？咬一口再沾酱比较恶心，因为那个有口水，不是他党的人都会吃到。那柯是。小菜整个都扫到完，效果，然后再扫一盘。对柯文哲来讲，黑龙瓜也啊，那应该有报公账吧？我觉得都是党在那个是张启凯要付吧？因为吃火鸡肉饭在嘉义是吗？不是用党费用党？应该是没有报公账吗？张启凯要付吧？哎呦，那个火鸡肉饭是能吃多少钱的？不是，我就觉得他吃960-110啊。哦，好啦。他吃就是很没有教养的吃法。960，他现在也只剩嘉义这边可以跑啦，很快就没得跑了，且跑且珍惜。真的。哎呦，我觉得那个政治人物小红真的好快哦。对啊。我们才讲说，哎呀，黄国昌什么时候小红一下就，柯文哲什么时候小红？哎，柯文哲又爬起来又小红了。而且我觉得326真的没有动逃哎，我本来以为可以谈1个礼拜，结果没有办法谈1个礼拜，1天就。1、2天，这是什么东西呀？柯文哲遭判17年后首度浮选，张启凯竟先问柯文哲有很爽吗？多爽！因为这样大尾啊，傅昆萁讲过啊，没有背1-2个案，对啊，他一条等于人家好几条的总和。我就送哎不，什么啦？就是全党都有病。我觉得柯文哲哭点真的好奇怪哦。真的是要捏住大腿才能流出眼泪。柯文哲根本应该去演艺圈，他可以挑战，而且是他每次讲话，然后我真的觉得他会一直咳嗽。他可以挑战。哦，他这个他清喉咙的时候，就是代表他要说谎的时候。对，我觉得他好像那个关系。我看那个法庭上面，他一直在清哎，因为他一直在说谎啊。被告本来就可以说谎啊。对。而且他都没有针对内容去回应，对啊，他都在讲政治，他都在情绪动员，对了，他在讲政治语言呐。啊，听得也很累耶，要去解读他这个话，啊，要公他漏漏。所以刚刚有人，刚刚宇轩不是说他讲的，他都把它挑过，真的挑过，因为一直在重复。对，就讲的跟2年前、1年前讲的都一样。所以律师其实也蛮无奈的，不是你有这种被告，我怎么辩护？被告不是。律师也不知道能讲什么，只好讲说他7点半上班。对啊，律师没话可说了。律师一定会先跟被告沟通，你讨论辩护策略啊。如果柯文哲都讲这一套，你叫律师怎么所以他们讲的都一样哎。对，因为律师没办法帮他辩护了。本来以为是政治笑话，结果没想到他是真的在法庭上。对啊，而且还放照片。所以难怪律师没有办法把那些卷宗看完，因为不需要。对，因为反正他7点半上班了，被告也不想辩护。我们用7点半上班打天下，这样。你干脆认罪认一认不就好了10秒激进。律师走了，3、2、1。